听过拄啊有关戏剧的节目了，最后咱安排一首歌曲，是由魏先生作词、李双泽作曲的《愚公移山》。1977年发生乡土文学论战，我想咱大家知影，伫1977年、1970年代末期，台湾进入乡土文学运动，迄个时阵。真侪所谓民歌的运动嘛，迄个时阵来发生。但是李双泽伊所谱的这首曲，杨逵这首《愚公移山》，甲真侪迄个民歌的绣花枕头迄款的是无共款的。《愚公移山》伫某一个程度来讲，非常会当代表着杨逵先生伊的精神。因为咱知影伊的身体虽然是无真好。但是伊的意志是非常坚强，伊相信意志的力量，所以写出来伫中国古典内底即个寓言啊，愚公移山啊，即个故事来予李双泽来作曲。要来唱这条歌以前，咱要来请1970年代尾期，因甲李双泽因拢斗阵的一个朋友，本来伊嘛是伫东港大学在任教，但伊即马。拢离开学校来从事啊社会运动，就是啊王金平啊王先生。伫要讲话这个时阵，我足欢喜会当介绍，这个时阵甲因做伙一个啊梁锦峰梁教授，伊嘛来自这所在哦。迄个时阵，伊嘛有抱着啊做过迄个。